们家的洗衣机坏了，买了个洗衣机回来。那个洗衣机退休了，用了6、7年。哦，你们呢？要得，谢谢。你把我搬上去好嘛啦1B班的 M20 MATE。800多块钱那个，对头的啊。天得那个。麻烦了，师傅，那么难了，我不管。不管事，哎呦，好多起这个年了，快点。哎呀，坐着吧，给你买的洗衣机。一般买起回来就是娃儿用新的，我们有用娃儿的，循环的。那我们就先走了。好，要得，麻烦了，师傅。都可以打电话，安装到不管什么方面都可以打电话。好，要得，给他们说拜拜，拜拜。看东西，看，很好。这么点儿1块钱抢的。1块钱？啊。你赔得起1块钱不嘛？它不值1块钱，我但是我老婆大概用几个块钱的钱。来，啥子？拿方便，给我捡起来！我生气了，真是，人家好不容易抢的嘞，你真的说给我扔了？1块钱都赔不上你，你大概得要好几个块钱才会。给我捡起来！给我捡起来！快点，我捡起来！哎呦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！捡起来！捡起来！哎呦我的天哪！我应该给他留远点的。直播间抢走1块钱的东西，还没甩烂。找到没有？找到了，那1块钱的口红。跟你说1块钱的口红不要往嘴巴上抹，真的是。我不能，我看到的要得，这是我的一个战绩，你懂的，你知道吧？你晓不得我抢到的时候心情是多么激动。我跟你说，你配不上1块钱的东西。那我配好多？500。那你去给我买噻，你都是。好，可以。这个洗衣机是2017年买的，那个时候我们小二娃2个才刚刚认识，还没见面呢。我马上想问去青岛北海县。真咸，你那会儿真的好戳哟。那为什么你也戳得很？我只是不想戳到你而已。要不我们把以前的照片找出来看你在咋抬出去？你看，这个有那个拍嘛。好，来，等会儿电。走。这是那个螺丝，就是换个螺丝其实还是可以。要不然明年洗房子的话，这洗衣机我还可以继续用。这个洗衣机我有个送给那个就是专门来收垃圾那个阿姨，送她啊，让她上颗螺丝，她可以用它，好吧？好。这个洗衣机是我给娃儿买的，用了好久了，半年了，不止，反正就是从小很小的时候就用到现在。你要把那根管子插到洞子上头啊。好。哦，你看我的手。抬个洗衣机就扛不住了。现在变矫情了的，我都上得个月。哎，真是，搞得那个好像不会一样，看到没？换灯泡我都得钱，扛水桶我都得钱。哎呀，推就推人了还，要你有活用？我觉得你娃儿不说烂。要你娃儿让被窝噻。让开，快去把娃儿的衣裳裤儿给洗了，湿啊洗洗都没洗噻。好的。那该倒点洗液的，它就可以。看他今天过来拖，看下他有时间没得。喂，阿姨，我那个洗衣机，你今天有没有空过来拖嘛？我不要了，送给你。要得，我下午就来拖，我在经常把它喂给点儿。哦，要得，那我给你放干一口，你自己过来拿到是啊。好，要得，谢谢了。不谢，好好好。